胖胖虎，嗨嗨嗨嗨，来订阅喽！宝宝爸爸爸爸宝龙，宝宝爸爸爸爸宝龙，宝宝爸爸爸爸宝龙，宝龙妈妈，爸爸爸爸宝龙。妈妈爸爸爸爸宝龙，妈妈爸爸爸爸宝龙，宝龙爸爸爸爸爸爸宝龙，爸爸爸爸爸爸宝龙，爸爸爸爸爸爸宝龙，宝龙奶奶，爸爸爸爸宝龙，奶奶爸爸爸爸宝龙，奶奶爸爸爸爸宝龙，宝龙爷爷，爸爸爸爸宝龙，爷爷爸爸爸爸宝龙，爷爷爸爸爸。暴龙，暴龙，大猎去吧，爸爸暴龙，大猎去吧，爸爸暴龙，大猎去吧，爸爸暴龙，暴龙，哇！跑吧，爸爸爸暴龙，快跑吧，爸爸爸暴龙，快跑吧，爸爸爸暴龙，暴龙，哇！没事了，爸爸爸暴龙，没事了，爸爸爸暴龙，没事了，爸爸爸暴龙，暴龙。心巴巴巴暴龙，真开心巴巴巴暴龙，真开心巴巴巴暴龙，暴龙。暴天蜥蜴，暴龙暴龙，最棒猎手，暴龙暴龙。身长十二米，个子五米，体重八吨，比两只大象还重。哐哐嗖嗖，最棒猎手，我是暴龙。暴君蜥蜴，暴龙暴龙，最棒猎手，暴龙暴龙。尖尖的牙齿，硬硬的下巴，亮亮的眼睛，两个前脚趾头，哐哐嗖嗖，最棒猎手，我是暴龙，我是暴龙。恐龙 A B C， 恐龙 A B C， 和恐龙一起唱歌，恐龙 A B C， 恐龙 A B C。说说恐龙的名字吧。开始。A. 甲龙。B. 万龙。C. 秀恶龙。D. 恐爪龙。E. 薄板龙。F. 法布尔龙。G. 四肌龙。H. 鸭嘴龙。I. 禽龙。J. 牙克煞龙。K. 啃噬龙。L. 赖噬龙。M. 斑龙。节节龙，大家一起一起唱歌。恐龙 A B C， 恐龙 A B C， 和恐龙一起唱歌。恐龙 A B C， 恐龙 A B C， 说说恐龙的名字吧。该说哪个字母了？ O， 窃蛋龙。P， 圆角龙。U， 风神翼龙。R， 喙嘴龙。S， 棘龙。T， 暴龙。U。犹他龙 ，V， 领道龙 ，W， 板南龙 ，X， 怪怀龙 ，Y， 龙川龙 ，Z， 自贡龙。大家一起，一起唱。恐龙 A B C， 恐龙 A B C， 和恐龙一起唱歌。恐龙一起唱歌。恐龙 A B C， 恐龙 A B C， 记住恐龙的名字，打勾勾。我是最棒的猎手暴傲龙，锋利的牙齿，飞快的双腿，只要我一出现，所有动物都会逃跑。最棒的猎手暴傲龙，暴龙打猎日记。
今天吃什么呢？可怕的猎手暴龙正在找猎物。哦，这家伙比我大多了，但我可是暴龙。你一定很好吃。什么？你要吃我？我可是迷惑龙，身子大，成群走，这里的恐龙谁也不敢随便惹我。哦，也是，要是被他那结实的双腿和有力的尾巴踢到了，不行不行，我还是去吃我常吃的吧。我很忙，再见了。猎物有的是，那边有只小头恐龙，我要去吃它。吓我一大跳，我肚子饿了，我要吃了你。是吗？那你就试试吧。哇，我的头啊！我甲龙尾巴的攻击怎么样？要不要再来一次？哎呦，好痛啊！不要不要！今天怎么打猎这么难呢？啊，肚子好饿！从现在起，我看到什么就吃什么。哦，新的猎物！不，这次我要轻手轻脚的，迟钝的家伙，连我过来了都不知道。哎呦，我的牙齿都断了！哼，你以为我那么容易就能被你吃掉？我是埃德蒙顿甲龙，我的后背像钢铁一样坚硬啊！怎么会有那么坚硬的家伙？我的牙齿怎么办呢？今天怎么就打不到猎物呢？肚子好饿，牙齿好痛啊！哦，小小可爱的恐龙，一定很好吃。啊，是暴龙！啊，救命啊！如果我被抓住了，就完蛋了！差点就没命了。哎，竟然藏起来了，真坏！快出来！我一出去，你就会吃掉我。为什么要出去？我又没有武器和你打，最好的办法就是逃跑。我要一直等到你出来，我一定要吃掉你。肚子好饿，没力气去找别的猎物了。我是真正的猎手吗？可怜的暴龙，要等到什么时候呢？暴君恐龙暴龙，大块头的草食恐龙迷惑龙，尾巴大锤甲龙，穿盔甲的埃德蒙顿甲龙，可爱飞快的冷齿龙。霸王龙，
霸王龙，霸王龙，最厉害的猎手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开始打猎吧。尖利的牙齿，健壮的下巴，谁也逃不掉，逃不掉。霸王龙，霸王龙，最厉害的猎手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开始打猎吧。锐利的眼睛，叮叮的鼻子，谁也躲不开，躲不开。霸王龙，霸王龙，暴君蜥蜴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十二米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前脚各有两个脚趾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最厉害的猎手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开始打猎吧。有力的脚步，响亮的叫声，谁也溜不走，谁也溜不走，溜不走。有心，恐龙有心，齐步向前走。恐龙有心，恐龙有心，我们是四脚恐龙。看那边，有好多好吃的，都做好准备，出发！踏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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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轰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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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扭来扭去，扭来扭去，我们是四脚恐龙。恐龙有心，恐龙有心，齐步向前走。恐龙有心，恐龙有心，我们是两脚恐龙。看那边，在放烟火呢，都做好准备，出发！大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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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蹦蹦跳跳蹦蹦跳跳，摇摇摆摆摇摇摆摆，我们是两脚恐龙。是暴龙宝宝小可爱，前爪短小，后腿结实，一旦等我长大，我会变成像爸爸一样巨大的暴龙。啦啦啦啦啦啦，暴龙宝宝，我是暴龙，暴龙宝宝，我是暴龙宝宝小可爱，前爪短小，后腿结实，一旦等我长大，我会变成像妈妈一样勇敢的暴龙。蹦蹦蹦 oh yeah， 蹦蹦蹦恐龙世界 yeah。 两只脚走路的恐龙阿姨，不是我的妈妈吗？妈妈，短短的前腿和我很像，你不是我的妈妈吗？妈妈，你是我妈妈吗？好黑哦。恐龙宝宝顶破了蛋壳。哎，这个怎么弄不下去呢？妈妈，妈妈，你在哪？恐龙宝宝顶着蛋皮，小心翼翼地走到树林里去找妈妈。我从来没有见过我妈妈。妈妈应该也像我一样前腿短，用两只脚走路吧。妈呀！哎呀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没关系。对了，你是两只脚走路的恐龙吗？有时四只脚走路，不过大多时用两只脚。哦，真的吗？我也用两只脚走路，
你的前腿也和我一样短，你是我妈妈吗？不，我是晴龙。你是谁？让我看看你的脸。呀，晴龙一下子就看出来恐龙宝宝是什么龙了。小时候也长得好吓人啊！走，走开！等等，我是什么龙啊？哎呦啊！原来我长得很吓人哦，那我妈妈应该也长得很吓人吧？咦，我要爬上去找妈妈。呀啊呀呀！哎呦妈呀，岩石动了！我是剑龙，你能从我背上下来吗？对不起，你抓着我的骨指板下来，小心点。谢谢您，您真好。我长得有点凶，可其实我的心地很善良。长得凶？别人也说我长得很凶哎，难道你是我妈妈？我长大了背上就会长骨指板吗？不，我的宝宝们一生下来就有骨指板。好，那我继续去找妈妈了。好，你一定要找到妈妈哦。可是我好像在哪儿见过他这样的恐龙，是什么龙呢？你好，恐龙宝宝。哇，你个子好大。哈哈，我脖子也很长。那你能看到我妈妈吗？你妈妈？你好像是你妈妈来找你了，所以恐龙们才会四处逃跑。啊，真的吗？我妈妈是谁呀？你妈妈就是可怕吓人的恐龙王暴龙。暴龙？对，你赶紧到你妈妈那里去吧。哎呀哇，恐龙宝宝终于找到了妈妈，锋利的牙齿，结实的后腿，短短的前爪，怎么样，像不像？暴君恐龙暴龙，扁平的牙齿晴龙，骨指板恐龙剑龙，巨大的恐龙梁龙。瞧瞧我，我是恐龙之王暴龙。我有结实的下巴，下巴。我有锋利的牙齿，牙齿。我来露出牙齿，朋友们都被吓跑，我是超级恐龙暴龙。我有长长的尾巴，尾巴。我有巨大的脚印，脚印。我来跳跳舞，朋友们都跟着我，我是超级恐龙暴龙。你的前爪真短，哈哈哈哈。我有超级大嗓门，我会跟暴龙说话，真酷。早安，生日快乐。我是超级恐龙暴龙。我们
学恐龙坐，哼哼哼哼，我们学恐龙坐，哼哼哼哼，脑袋，脑袋，摇啊摇啊，脚，跺跺脚，哐哐哐，尾巴，摇尾巴，刷刷刷，我们学恐龙坐，耶、yeah! ，我们学恐龙坐，哼哼哼哼，我们学恐龙坐，哼。牙齿，装装牙，嘎吱嘎吱，下巴，长下巴，啊哈 啊， 啊，一起坐，大声喊，哦吼哦吼，我们学恐龙坐，耶、yeah! ，我们学恐龙坐，哼哼哼哼，我们学恐龙坐，哼哼哼哼。恐龙啊，你去哪了？恐龙灭绝的第一个原因，陨石蹦蹦，陨石撞击说，到底恐龙都去哪了？去宇宙了吗？去北极了吗？陨石飞过来和地球相撞，激起大量的灰尘。哎呀，是吗？阳光都被挡住了。真的吗？吃的东西都没了。怎么办？慈母龙，慈母龙，时刻保护恐龙宝宝，宝宝自己会很危险，安全第一重要哦。我们是慈爱的妈妈，爱宝宝的慈母龙。一天下午，暖暖的阳光照着大地，慈母龙妈妈们聚在一起照顾恐龙宝宝们。哎呀，我一下子睡着了，皮皮妈妈，昨天你也没睡好吧？孩子们该出来了，我一直守着呢。妈妈，妈妈，我饿了。妈妈的皮皮饿了吧？昨天摘的树叶都吃了吗？妈妈，我去找吃的。那可不行，恐龙森林里有多危险你不知道吗？就是啊，就是恐龙宝宝自己很危险。对，特别危险，你做梦也别想到森林里去。绝对不行。皮皮妈妈，我帮你看孩子，你赶快去一趟森林吧。哎，谢谢你皮皮，你好好看着恐龙蛋。好的，妈妈。哎呀，豆豆妈妈，豆豆好像又跑去森林了，你赶紧去看看。哎，这下糟糕了，皮皮，阿姨赶紧去把豆豆带回来，你自己待一会儿。好，你别担心。哎，好无聊。你什么时候出来啊？这个蛮有意思的嘛，你快顶破蛋壳出来。不要，恐龙蛋丢了的话，妈妈会骂我的，我得马上去找。皮皮鼓起勇气
走进了森林。没事，我不害怕。妈呀！哎呀！妈妈，皮皮，没事吧？可是恐龙蛋呢？难道有人偷走了？那个，对。天哪，皮皮说了，对。这可怎么办？小偷头上有冠子，嘴巴短短的，脚趾长得像钩子。那一定是偷蛋龙，那个偷蛋的坏蛋。皮皮啊，你在这里别动，妈妈去把蛋找回来。不行，危险！在出事之前，一定要找回来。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我的蛋！蛋？那不是在这里吗？这是皮皮家的吧？对，你在哪里找到的？我到森林里去找豆豆，突然看见一个蛋滚过来，我一看是皮皮家的啊！偷蛋龙偷走的蛋，在森林里？什么？偷蛋龙？其实是我不小心一踢，蛋就咕噜咕噜的滚到。对不起，妈妈。别哭了，没出什么事就好。皮皮，以后不管发生什么事，你都不要自己去森林，也不许说谎。好，我再也不会了。在这个世界上，妈妈最珍惜你们，爱你们，我的乖孩子们。善良的恐龙妈妈慈母龙一家看起来非常幸福吧。慈爱的恐龙妈妈慈母龙，恐龙，恐龙，哪边哪边？猜猜吧，我是谁？尖尖的脸上有三只脚，我啊是三角龙，三角龙，脸上有三只脚。嘿嘿，猜一猜吧，我是谁？噗噗头上有长长的冠饰。是富杰龙，富杰龙，头上有长长的冠饰。布布，哇，太棒了！猜猜吧，我是谁？红红尾巴上有棒槌，我是甲龙，甲龙，尾巴上有棒槌。轰轰！女士们，先生们，各位好，下面为各位介绍世界上最重的恐龙阿根廷龙。我的身体巨大而沉重，比16头大象还要重，我是最重的恐龙，体重之王就是我。阿根廷龙，阿根廷龙，阿根廷龙。接下来介绍超级撞头王肿头龙。哎呦，头骨厚重而结实，像保龄球一样坚硬，我是最硬实的恐龙，撞头王就是我。撞头龙，撞头龙，撞头龙。最后为各位介绍最快的赛跑选手死鸡龙。后腿迅猛而结实，像公车一样快，我是最快的恐龙，赛跑王就是我。四级龙，四级龙，四级龙。
恐龙还活着。着火了，帮帮我，超级恐龙。如果万龙还活着，如果万龙还活着，我长长的脖子可以当梯子，消防员万龙。聪明的头脑无所不知，百事通上智龙，上智龙，嘿嘿！别哭，宝贝，别哭，帮帮我，超级恐龙！如果慈母龙还活着，如果慈母龙还活着，用我温柔的心照顾孩子们。慈母龙，慈母龙，哦，任务成功，超级恐龙。